船娘英子早早的就起来了，开始用手机把这艘船从里到外拍摄了一遍。这艘于2016年在真武造的45米长的货船，以62万元的价格卖了出去。他现在开始收拾东西，并把东西拉到物流公司发回了老家。几天以后，买船人将这艘1016吨的货船就开走了。据说他们卖船的理由就是这艘船太热了，这只是糊弄双方老人的托词。这是6月初德清的一处小码头，船娘英子的货船正在这里装沙石，然后运到临平的一处建筑工地。700吨的沙石从白天一直装到下半夜才装完。天亮的时候，他们的货船就出发了。天气晴朗，所以烈日当头，驾驶台前的窗户也挂上了帘子来遮光，驾驶室里的四周都遮了起来，这是不让热气进来，然后用一台风扇来吹风降温。跑船的确是夏日酷热，冬天冰冷，热得实在难受。船娘英子的老公一咬牙就买了空调，并在房顶安装了太阳能板。今年一开始货就很少，货船大部分时间是停航状态，如果用发电机发电还耗油就不划算了。安装太阳能板既能带动空调又省钱。真实卖船的原因是嫌船小，揽不到活，所以想换一艘更大的船。卖船让英子鞋子挎包，犹如逃荒。不管怎样，这艘船已经被卖掉。这是东条溪的岸旁，河中的船从车窗外掠过，当车窗外掠过郁郁葱葱的绿色时，车子已经在大运河的岸堤上了，前面就是大运河在宿迁的一处锚地。这艘63米的货船是他登船第6次才相中的。这是一艘2023年在淮滨建造的货船，当他登上这艘船的时候，他就相中了。这几乎等于是一艘新建造的货船，而且里面的装修非常的新，装修的风格也符合船娘英子的要求，可谓是拎包入住。这艘货船的船长为63.3米，型宽12.2米，型深4.2米，满载吨位2376吨，主机搭配2台580马力的资柴，共花去了他俩273万元。跑船经验丰富的英子的老公把船开进了维修厂，维修厂懂得把这么新的船开进维修厂的意思。货船吊烧以后，螺旋桨就露了出来，开船的都知道螺旋桨是易损件，船厂把老的螺旋桨卸了下来，把2个新的螺旋桨安装了上去，这艘船就完成了检修保养。生活物资被装上车，孩子不能跟船，就把这个叫旺仔的狗狗带上了。开着车跑了几趟以后，把东西都搬到了船上。对于旺仔来说，这艘船完全是个陌生的环境，他开始挨处巡查，从此船就是他的世界了。最后选中了门口，坐了下来。换了大船的船娘英子马上就接到了大单，货船来到了连云港亚新钢铁公司，运2000吨的盘源到淮安。货船满载着2000吨的盘源沿灌河自东向西航行而去。没见过大世面的旺仔扶着船舷，一直在浏览着灌河两岸的风光。货船离开港口不久，就停在双港镇外的河面上。英子想去镇子上补充生活物质，带着买回来的东西，坐着小筏子又回到了船上。货船继续的航行，旺仔也继续的蹲在门口值守。货船就这样在平静的灌河里波澜不惊的在航行着。这时的船娘英子没有其他船上的活去操作，她就把这大部分的时间全部用来收拾房间，毕竟他们搬进来还不到1周时间。波澜不惊的航行被一艘停靠过来的帽子叔叔的货船打破了，转瞬惊吓就变成了惊喜。原来帽子叔叔是给库署里驾船的船老大送清粮的。回过神来的船娘英子的老公喝着帽子叔叔刚刚送来的水，驾船继续的向前航行。第2天就把货送到了，再去接新货的途中遇到了大雾，旺仔来到船头来瞭望，对从雾中突然出现的货船破口大骂，直到又在雾中消失为止。货船在一处锚地停泊休息的时候，旺仔发现有更大的天地，那就是去别的船上玩。当这艘船开船的时候，发现船上多了一条小狗，肯定是旺仔拐骗回来的。对了，旺仔是个爷们，拐骗回来的小狗是啥呢？懂得都懂。